Johnny Depp， 掌声鼓励。Surprise! Welcome to Taiwan. Hello, my friend. Ladies and gentlemen, we're pleased to have this opportunity come to Taiwan to enjoy my best friend in Taiwan, Shawn Jack, his concert. Oh my God! 掌声欢迎 Johnny Depp. Surprise!好感人哦！飞哥好，40年来的第一好，飞哥好。今天呢、是真难得能够这个参加一位巨星啊，真的，特别到现场来啊，沾他一点光，因为他其实非常可爱，灵魂很不安定。但曾经有一段时间，那网络头条说变成一个问号姐。张飞在天上，哎呦喂，吓我一跳！然后后来看内容，沈文成说的哦，说张飞在天上，他说没有啦，在飞飞机。然后记者后面才写说啊，报道里面才写说啊，张飞其实是在飞机飞在天上，在开飞机在天上开飞机。那段时间很多艺人突然间离开我，大家就很敏感了，对吧？所以我今天为什么特别来当他的？这个一方面要证明一下，不是我要证明跟大家讲我还活着，对不对？我上次跟他见面的时候是在我们喝一行的告别式，哎呦，你看多少年了，哎，我们都还在呢，哎呦，所以才是你来，不过我跟你放心，这种叫白班呢，照排班的。机场的那个计程车都照排班，你不能插队哦。我不会插队的，你放心，大哥，我不会插队。看节目要不出来，主要是看市场上面有哪些菜。我这不是说我不尊重其他的艺人。我们那个时代那个菜都是很贵的菜，是这样讲真的。对对对。当然也不是说现在的菜便宜，就是说比较得心应手的都是秀场出来的朋友，节目好做。那现在一般新出来都是唱片公司孕育出来的这个艺人了。那平常讲跟我们的文化不一定搭得上了。对。要开节目什么也没有那么简单。对。